Hello， 大家好，我就是空调界里边最帅的男人，我叫空调小哥。前两天我们不是把那个格力的主板拿去修了嘛，然后我们同事修好了，今天来给它装起来啊，看看能不能行哦。我估计能行啊，我们那个哥们儿呢技术还是非常的高超的啊。今天呢不出所料啊，我们还是骑的我们的二蹦子。二蹦子这个地方小胡同小巷的好穿，知道吧？来无影去无踪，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啊，走走。大姐在吗？哦，好，进去，能进来吗？进来。哦，进来哈。好嘞。直接到外面把它装上。格力，走装走，慢点啊！你这一瘸一瘸，看着心慌慌。慢点。那天我们前面没装啊，为了防止它下雨，上面装了一下。啊，这都原装的啊，你怎么拆下来呢？就怎么装上去。它装上去看起来非常简单啊，你这个一拎就起来，一插就下去。但是很多插件，有的人啊，他记不住啊，或者是可以用手机拍个照，那样就记牢了。像胡师傅这么技术高超，不用拍。这主板呢？研究过了，你还要研究一下，装不装下？研究的，随便擦擦就行了。还随便擦擦呢？我这看你怎么还左看右看，心里不自信啊？做人要有自信哦。首先分出电控器，这都要搞清楚嘛。哦，你不先擦好吗？先把主板擦好吗？啊，要有自信哦，你可是空调界第二帅的。虽然说第一帅的在这站着，你有点压力，但是也不要紧啊。做人一定要有自信。小哥还是那句话啊，我非常有自信，非常有自信。慢点，别刮着手。那种平行的主板，这个时候啊就好擦了啊，往那里随便擦，一擦一盖 ，OK。这个其实也没整习惯，要整习惯了也好啊，整习惯了你就不想咋擦咋擦。起来。OK， 擦好了，最后一个底线，接起来，来，写这个，地线接起来。做事要认真严谨啊，一个线也不能插错，自己要检查一下。哎，不对，它插件不对，也插不上去啊。你要是插错了，它插不进去是吧？是。哎，可以，随便插，随便插呢，你这人做事一点都不低调。那插个电试一下子。那大姐插个电，开机我们试一下。慢一点啊，不着急。你不急，我也不急。我就害怕你急。我们不着急，都没打电话来跟你忙着。马上打个炙热30度，我们来试一下啊。好，来了。这灰尘。OK 了，可以了。现在它这个灯闪的正常了啊，红绿 ，OK 了，一切正常。马上看一下那个冷气热气怎么样。这个由于年数比较多啊，所以用的是410的制冷器比较多。管子热了，还没烫呢。像这种双排直筒管呢，这种变频空调啊，通常效果都不会太差啊。因为外机的铜管越多呢，数量越多啊，换热效率越高呢，也会这个效果会持续更稳定啊，更好。好了，行了，效果来了，我们把它装起来吧，把外壳装起来就行了。好 ，OK。现在热气来了，大姐你看，把风朝下打，把风朝下打，外面撞得糊糊的。管子也热，可以。这圈制冷制不起来，除非你抓温空气能制起来。它现在就是你室内的温度啊，低于那个16度了，所以你制不起来。好空调，格力造啊，完美搞定，收票子。OK 了 ，OK。大姐，你要不要再试一下？还是 OK 了？我们已经装好了，外面。在聚龙，他到这边来不是来的要那个嘛？哟，还现金呢。现在刚好现在现金少了。不是，就是在那个都是现金，都我手机上面我都，他们有那个嘛都是转现那个现金给我嘛，我就说
好，空调搞好下来了啊，然后就是一个主板，我们拿回去修了，然后收了多少票子呢？你们都看到了啊，这现金。行吧，本期视频就到这里啊，喜欢的记得点个关注，我们下一期再见，拜拜。